你抽，你抽，好了，我说他就是睡觉了一节儿。那不是粉丝告诉你们多浇水吗？缺水了，回来就省得老破壶呲，就叶上有水当啥？你得浇透它。好了，没粘不粘不了，站起来了。你可休息休息去吧，玩一下午了。哎呦，你这个浇花的玩意行啊？给他乐够呛。让他喝我的鹅来！你给闭嘴吧你！那鹅来把那全吃它，鹅呢？我瞅你要像鹅，你不孔雀吗？鹅也买了。鹅买了。嗯，这个。农村有鹅，大哥呀。不是那个鹅，鹅不是那个，灰色儿。可以飞。你愿意整啥整啥，我是一点不管了。我和这个鹅回路子。对对对，去骑鹅回去。骑着鹅，对，飞着骑鹅回，赶紧回去吧啊！骑鹅飞，对对对，嗯，拜拜。